哎，各位同学您好，今天在这一段教学影片呢，我要教大家如何利用 Notepad 来制作 Aiken Format Questions。这个是一种通用的一种格式，我们可以适用在不同的教学界面里面。好，现在看到的我们就是我们 ISU Idaho State University 的首页官网，然后我们来进入到这一个 Search ISU，打入 ITRC， 因为我们要来找它的相关资讯，点 search， 我们就会搜寻到一些结果。第一个就是 Instructional Technology Resource Center at ISU， 我们就马上来点击。点击之后呢，我们看到这是主页面，在左手边有 Handouts and Guides。点了之后，我们在下方可以看到一些 Moodle Handouts， 其中我们要选 Quiz Questions。Importing the four Aiken format questions. 点进去之后，它会有一个 ITRC guide， 介绍你如何制造这些问题。好，那这有一些讲解。那其中呢，第一个它就是跟你说，你可以用 Notepad 或者 Text Edit software 去做编写。然后呢，它告诉你一些样式，比如说每编写一个句子完要按 Enter key 进入到下一个，那编写它的问题，编写它的选项，然后呢，编写它的选择项的时候呢，你要先打大写的 A B C D， 然后再打一个括号，再打一个空格，再打入你的选项。记得呢，在最后呢，要用 Answer 要大写，写入你的正确答案。然后我们来看看要怎么来做呢？我们实际来操作一次给你看看。很简单，我们第一个要先找到 Notepad， 怎么去找呢？进入 Start Button， 进入到 Accessories， 开启，在里面有一个 Notepad， 打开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 Notepad。那我们接着就来做第一个问题，直接打问题，你不用打编号，直接打问题 ，Enter。然后呢，然后再打我们的选项，选项记得一定要是大写 A， 啊，括号空一格，再打入我们的选择项。好，我们再做一次 B 给你看，大写 B， 空一格，啊，括号空一格，再打入选项。当然我们可以选择 A B C D E， 好，五个选项也可以，不过我们在今天只做两个选项。然后呢，要提供我们的正确答案哦。正确答案呢，一定都要大写 answer， 然后冒号，再来空一格，再打入大写的答案。然后这里要再加入一个空一格，才能进入输入到第一二个问题。这就是我的第二个问题，记得输入完问题 enter， 然后再按我输入我们的选项，大写 A。啊，括号，空一格，打入我们的问题。好，这我们就不重复了。反正我们就是利用 Notepad 啊来做它的一些plain text 的一些标准的一些格式了。像今后我们做输入其他的不同的作业平台，我们都一样，都一样。好，记得。好，我们现在来存档。存档的时候要遵守一些哦。我们进入 Save As， 我们先把它存在桌面。我们可以另存一个新的档案名称。啊，这里大家都一样，一定要存成 TXT 档。不过呢 ，encoding 一定要选择 UTF8， 然后存档，这样就可以了。